中方坚决反对美台进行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和军事联系。民族复兴国家统一是大势所趋，大义所在，民心所向。顺之则昌，逆之则亡。民进党当局妄图挟洋自重，以武谋独，注定是螳臂当车，自取灭亡。我们绝不会允许任何人、任何势力侵犯和分裂祖国的神圣领土。一旦发生这样的严重情况， 中国人民解放军必将予以迎头痛击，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。